在下一期的节目里，超人妈妈们将走出家门，开始新一轮远游。他们有人登门拜访，相互取经。Hello， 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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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人继续筹备爸爸生日大惊喜，直接到演出的地方。沙溢，你真帅，才怪。还有人全家游乐场一日游。Harrison， 你看。然而，事情真的如想象般顺利吗？这怎么只有一件衣服呀？你把那个落家了，对不对？欢乐下午茶为何变成全员崩溃现场？妈妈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看我这手机，十分钟的。演出排练时怎么搞砸成妈妈狂飙时？怎么回事啊？不是，咱们先给。太累了，我都不知道我应该把电话打给谁了。我打给你，你肯定要说我了。生活才是最大的魔术师。我可能这辈子可不可能再有这样的一段时间来带孩子。我觉得我也挺珍惜，虽然我很累。他会变出什么样的难题和惊喜呢？